自由亚洲兵家常事节目。根据美国彭博社3月22日的新闻，胡塞武装和中国俄罗斯达成协议，两国船只可以在红海亚丁湾航行，不受任何攻击。可是仅仅几天之后，在3月24日周六，胡塞武装就向红海一艘中国运营的油轮发射了5枚反舰弹道导弹。这5枚导弹虽然有击中该油轮，但是造成的损失很小，船员迅速控制了船上火势，并且没有人员伤亡。那过去20年来啊，中国一直不断开发自己的反舰弹道导弹，其中以东风21和东风26为主。很多人宣称，只要美国军舰胆敢靠近台海，就会被这些速度高达10马赫的反舰弹道导弹给击毁。除了中国使用反舰弹道导弹以外，伊朗也引进了中国的技术，开发了自己的反舰弹道导弹，并将这些导弹提供给也门胡塞武装。这就是为什么胡塞身为也门的叛军，没有足够的经济和军事实力，却拥有相对比较先进的反舰弹道导弹。而胡塞武装也在红海地区频繁使用这些武器攻击民用船只。这一次发射5枚导弹却无法击沉一艘油轮，实在是让人讶异不已。那么在红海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反舰弹道导弹实战中的效果并不尽人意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前线的战报。根据美国中央司令部发布的消息，在3月23日当地时间凌晨2:50至4:30，也门胡塞武装向在红海地区航行的黄埔号发射了4枚反舰导弹。而在下午4:25，美国侦测到第5枚反舰弹道导弹向黄埔号发射，该舰发出求救信号，但并没有请求援助。轮船受损程度非常轻，船上起火，在30分钟内就被扑灭，没有任何人员伤亡，船只继续向东航行。那事件发生之后，前环球时报总编胡锡进表示，这其实是胡塞武装误击，他想打的其实是英国的油船。可能呢确实如此，因为直到3月25日，也门胡塞武装发布声明，仍然坚持认为黄埔号是一艘英国的油轮，他们打的并没有错。那美国杂志《海事执行》发布一篇文章，详细调查了这艘船的历史。这艘船在2024年才被命名为黄埔号，之前确实是英国的船，英国的船东，注册地也在英国。不过呢，目前这艘船是由一家香港的新公司所经营，只不过该公司下面竟然只有这一条船。这艘船在航行过程中挂的却是巴拿马的国旗。那这样的行为在国际航运中非常普遍，全球有20%的货船挂的都是巴拿马的国旗，而中国很多货船也挂的都是巴拿马的国旗，这主要是和税收以及法律有关。除了巴拿马以外，非洲国家利比里亚也是一个重要的船舶注册地点，这是因为利比里亚对外国船东和公司不征收所得税。所以如果你在海上看到一艘挂着某个国家国旗的货船，你根本不知道它的船员来自哪里，它的船东来自哪里，这是国际化贸易背景下不可避免的结果。不管怎么说，中国俄罗斯刚刚和胡塞武装达成协议，就在红海地区袭击中国船只，可以说是狠狠打了中国的脸，那真是大水冲了龙王庙，自家人打自家人。然而这件事情啊，最耐人寻问的点还在于啊，胡塞武装使用的反舰弹道导弹是伊朗提供的，而伊朗的技术来自于中国。换句话说，这次啊是用中国技术制造了导弹，袭击了中国自己的商船，这就叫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不过最让人讶异的是啊，胡塞武装使用5枚反舰弹道导弹袭击一艘毫无还手之力的货船，这艘货船竟然没有什么事。根据美国中央司令部的通告，船只被击中之后只是起火，30分钟就给扑灭了，然后这艘船就跟没事一样，扑一扑衣服上的尘土，转头就开去印度了。弹道导弹打军舰，它的原理其实并不复杂。最早的弹道导弹都是对地攻击，导弹发射之后啊，冲出大气层，沿着抛物线再返回大气层，势能转化为动能，这就使得弹道导弹能获得较快的速度。一般短程弹道导弹速度都在3至5马赫左右，中程导弹的速度能达到8至10马赫。而如果你想在大气层内达到如此高的速度，那是非常困难的，因为大气层内空气密度大，你速度越快，阻力就越大，而且啊，摩擦生热，产生的热量也越大，对于整个导弹的耐热性、动力都有着极其高的要求。正是因为弹道导弹有着极高的速度，被各国拿来作为自己的
主要攻击武器，但是因为弹道导弹是沿着抛物线前进的，一般只能用来攻击陆地上的固定目标。可是在海面上，军舰和货船都是不断移动的，那你怎么办呢？哎，就可以在弹道导弹最前端加装雷达或者是红外传感器，探测海面上的目标，最后修正弹道导弹最后的弹道。但是这存在两个问题，第一个叫做黑障，当导弹速度达到8至12马赫时，就会开始产生黑障效应，所有电磁波通信都会受到影响，这个时候就算你的雷达开机也无法工作，无法侦测目标，所以反舰弹道导弹速度需要控制。第二个问题就是弹道导弹速度往往很快，从你重新返回大气层，雷达开机到最后命中目标，这个时间非常短暂，导弹难以采取有效的手段保证命中度。我们做一个简单的估算，如果弹道导弹末端速度为5马赫，导弹在目标上空30公里的高空开机侦测目标，那么速度5马赫就是每小时6174公里，飞行30公里只需要18秒的时间，可以说是电光火石。那本来弹道导弹就是有误差的，想要在这十几秒的时间内精准调整导弹并命中一个运动中的目标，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情。从这次红海战例我们也可以看出来，这次胡塞武装发射5枚导弹大多数都错失了目标，那这并不是第一次发生这种情况了。我记得在今年2月份的时候，美国中央司令部也发过一个通告，表示因为胡塞武装发射的导弹偏离目标太远，美国都懒得发射导弹进行拦截了。这就是目前反舰弹道导弹暴露出的第一个问题，就是精准度不足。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威力不足。那就算命中目标，一个弹道导弹战斗部可能也就是几百公斤重的炸药，确实能对军舰上层建筑造成一定影响，但想要击沉甚至完全损伤敌方的军舰是一件不太现实的事情。以这次事件为例啊，反舰弹道导弹就算命中货船，但这艘货船安然无恙，灭了火之后已经跑到印度去了，想必这样的导弹最后就算能够命中美国军舰，造成的损失也是可以控制的。在俄乌战争中，乌克兰之所以使用海王星反舰导弹击沉俄罗斯莫斯科号有诸多原因，其中一点就是因为啊，反舰巡航导弹是贴着水面飞行的，最后命中军舰的部位那是在水线附近，将军舰吃水线附近炸出一个缺口，导致军舰进水最后倾覆。可是反舰弹道导弹是从头顶上下来的，所以不会对水线附近的致命部位造成影响。以二战时期的战列舰为例啊，你的炮塔甚至上层结构中了几发炮弹都没有关系，但你的水线装甲要是被敌人打穿了，这艘军舰可就没了。这也是同样的道理，反舰弹道导弹因为它的攻击模式属于攻顶模式，对军舰造成的损失必然没有办法和绿海飞行的巡航导弹相比。而反舰弹道导弹第三个问题就是比较容易拦截，因为这种导弹的发射模式是先飞向天空，再从天空中沿着抛物线坠落，这就非常容易被敌方雷达发现。在过去几个月的红海战争中啊，美国出动了多艘驱逐舰和航空母舰在该海域巡逻，并且拦截了多枚也门胡塞武装发射的反舰弹道导弹。那第一次拦截发生在今年的1月26日，当地时间下午1:30左右，也门向位于亚丁湾的美国卡尼号驱逐舰发射一枚反舰弹道导弹，但被美国成功拦截。截止到目前为止啊，也门胡塞武装已经向红海发射了上百枚的反舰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但没有一枚命中过美国以及盟国的军舰，大量的导弹不是被拦截就是自己打偏了。美国海军拥有世界上最强大的反导体系，首先是装备非常强大的雷达，比如伯克级驱逐舰的早期型号装备的 SPY-1 被动相控制雷达，而最新型的伯克3，比如说刚刚服役的卢卡斯号装备的是非常优秀的 SPY-6 主动相控制雷达。虽然 SPY-1 雷达是老式的，但它的探测距离能达到400公里，可以在165公里外跟踪一个高尔夫球大小的目标。如果是探测体积更大的其他目标，比如说弹道导弹助推器，它的探测距离甚至能高达700公里。也就是说啊，胡塞武装发射的导弹升空之后，立刻就会被美国海军侦测到，之后美国海军可以发射标准2、标准3、标准6进行拦截。标准3导弹主要是拦截价值更大的洲际弹道导弹，一枚标准3导弹价格就超过1000万美元，射程达到1000公里以上，对付胡塞武装不需要使用它。
拦截胡塞武装这些导弹主要依靠标准六和标准二。标准六导弹采用的是两级固体火箭发动机，最大速度能达到8马赫，射程高达240公里。所以这次发生在红海的战例就给我们生动诠释了弹道导弹打航母在现实中会是什么样的。反舰弹道导弹首先精准度较低，能否命中敌方军舰要看运气。第二，反舰弹道导弹威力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大，在现实中连游船都击不沉，更不要说攻击美国先进的军舰了。第三，美国海军有非常强大的反导体系，先进的雷达可以在远处发现来袭导弹，并发射标准三、标准二、标准六进行拦截。这就是为什么在红海地区，美国海军已经执行任务长达半年时间，却没有一艘军舰被击中的重要原因。当然了，有很多朋友会想啊，也门胡塞使用的是伊朗的反舰弹道导弹，其技术水平是没有办法和中国的相比的。那我们再看一下乌克兰战场，在乌克兰战场上啊，美国的爱国者能够拦截俄罗斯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伊斯坎德尔弹道导弹，最近啊又拦截了俄罗斯最新的锆石极音速导弹，这都证明了在面对现代弹道导弹威胁时，美国的防御武器依然是十分有效的。我觉得啊，通过这次乌克兰战争和红海的战例，所谓东风快递能够击沉美国航母的神话可以就此宣告破产了。我是子定，我们下期节目再会。